拍戏时惨被恶搞的演员们，阿汤哥差点被战斗机给悠3黄了呀！指环王在拍摄时，饰演梅里和皮皮这俩小霍比特人的演员贼坏。在拍到雪山的戏份时，演员们每天不是要坐直升机上山吗？于是这俩人就跟飞行员说，饰演波罗米尔的肖恩宾老哥是特技飞行的狂热粉丝，如果可以的话，载着他上山的时候，最好能款待这老哥一波超炫酷的飞行特技。但事实上，肖恩宾不仅不喜欢这玩意儿，还非常害怕坐直升机。在飞行员老哥给他一顿炫技巧之后，那肖恩宾到山顶就吐了。最后找到导演彼得·杰克逊表示，以后自己宁可死都不会再坐直升机上山。从这之后，他每天都得比人早起1个钟头，先爬半小时的山，然后乘缆车到山顶，再步行1英里走到外景地。饰演小霍比特人的这俩缺德玩意的恶作剧可以说非常成功，但是他俩也有被别人恶搞的时候。比如拍到双塔骑兵的戏份时，编剧特意给他俩写了个假剧本，内容是他俩赤身裸体光不粗溜的抱在一起互相取暖。但是编剧万万没想到，这俩人不光不觉得尴尬，反倒还有点兴奋。尤其是扮演梅里那哥们儿，他表示，我有一个很棒的臀部，现在终于有展示它的机会了。汤姆·克鲁斯当年在拍《壮志凌云》时，也曾被飞行员恶作剧过。话说那是在正式开机之前，他还没确定要不要接下这个角色，于是制片人就让他去加州的海军航空基地感受下战斗机飞行，看看能不能接受这个玩意儿。而据现场的工作人员介绍，那军队的飞行员看到阿汤哥骑着摩托戴着大墨镜到了片场后，好像就有点上来那个攀比心了。你不大明星吗？你不牛叉吗？我高低得给你上点强度，让你出点丑，知道我们的厉害。然后阿汤哥坐上 F14之后，那飞行员是各种给他上绝活啊，什么120度眼镜蛇、大仰角爬升、一马慢回旋、滚筒机动、分离 S 机动，战术动作是一个接一个的，换一般人那都得被悠3黄了。但阿汤哥就不一样了，他不仅不害怕，反倒很兴奋。下了飞机后，立马给经纪人打电话表示，这电影太带劲了，咱们高低得把这活接了呀。当年的老牌赛车电影《霹雳雄风》在拍摄时，群演们曾被导演给狠狠地整了一次。其实这事儿说实话也不能怪导演，在拍摄赛场观众席上群演们的反应镜头时，这帮人太冷淡了，一个个昏昏欲睡的就在那儿硬熬时间，都等着茶歇去喝下午茶呢。在反复拍了几次情绪都不到位后，导演决定玩点邪路子。首先他命人把群演们用的茶车塞上炸药，然后把它推到赛道上，开机后一按起爆键，群演们心爱的茶车就被炸了个稀碎呀。那目瞪口呆的反应还用演吗？导演完美的得到了他想要的沮丧和震惊的情绪。在全游中扮演琼恩·雪诺的基特·哈灵顿这哥们儿酷爱恶作剧，不只是在片场，在家里也是一样。话说在某年愚人节，他给自己媳妇儿玩了个大的，他先是在片场偷偷让道具师做了个汤脑瓜子的模型，然后带回家塞冰箱里了。愚人节当天早上，他媳妇儿一打开冰箱，那太惊喜了，请看哈灵顿躲在一边拍下的 VCR。他妈差点给他媳妇儿下心梗了，而不矫情的哈灵顿还为恶作剧成功沾沾自喜呢，兴奋的蹦出来大喊愚人节快乐呀媳妇儿。而他媳妇儿缓过来之后，严肃的表示，下次愚人节你要是再敢整这个缺德事儿，咱俩就离婚。Never was a cloudy day.